这部影片要介绍的是1:18声光模轮吊车起重机，真实模拟机关，还有声光效果，可以让小朋友体验哦。整体的包装呢，使用的是开窗式的设计，那可以看到里面的起重机，还有它的所附的这个货物，然后它里面具有一些声光的效果，还有它的这个惯性的行驶。那再来，它是适合3岁以上的小朋友。那在背面的地方呢，有它的一些功能特色的解说，然后还有整体的一个示意图。那待会影片会做详细的这个功能的介绍。那它的这个上方这边呢，是有手把的一个设计，那搭配整体这个精致，然后看起来非常帅气的一个外包装呢，是很适合拿来送给喜欢玩具车的小朋友。里面呢有起重机，还有货物。它的这个起重机呢，使用的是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，所以整体呢有做这个圆润打磨的一个设计，然后边缘呢也都没有什么毛刺，是对小朋友来讲非常的安全的，包含前面这边的这个铲子。那再来呢，它的这个前面的挂钩呢，使用的是合金的材质，所以呢，相对是比较坚固的，然后也比较不容易坏掉。那下面这边它的轮胎呢，做一个是履带式的一个设计，不过它主要是靠上面的4个磨轮的这个轮胎来去推动的。然后我们的这个货物呢，它也是一个塑料的材质去制成的。然后这边还有它的这个挂钩，那整体这个其实是非常轻的。那小朋友呢，其实也可以去挂一些其他的这个东西在这上面，然后去体验它的这个吊挂的一个功能。这台起重机呢，它这边有这个声光的效果，所以呢，它需要电池，而电池的部分就位在底部的地方。那可以看到这边有这个白色的这个绝缘片，然后里面呢已经有附赠这个纽扣的电池。那如果没电的话，就要自行做更换。那这边就绝缘片呢，只要把它拿起来的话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使用它的这个声光的这个按钮。那这绝缘片呢，主要呢是去防止它的电力一直的流失，所以小朋友如果玩完的话，那可以再把这个绝缘片把它插回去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先把它拆开。宝乐新玩具乐园欢迎你。那它有一段这个音效，那可以看到它发出的这个喇叭的位置就位在电池仓的这个旁边这边。然后呢，在上面这边有3个的按钮，可以让小朋友去玩玩看。然后我们先从红色的这个按钮开始，这个是音乐。那再按一次，它就会更换。总共有3首。然后可以看到，按下这边按键的时候，这边都会有这个灯光的闪烁。那我们再按绿色的。这是早教的故事，总共有2则，也是按一下就会更换。那再来是蓝色，这是汽车启动的声音，也是有2种。所以小朋友在玩这个玩具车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搭配上面的音效，然后一起的来去玩乐。那再来呢，它还有惯性行驶的功能，也就是小朋友只要这样轻轻一推，那我们的这个起重机呢就会滑行一段的距离，因为它底部的这个磨轮的设计是非常适合幼儿的，只要轻轻一推就可以滑行很远的距离。所以如果你推动的更大力，那它就会滑行得更远。接着来介绍它吊挂货物的一个功能。那首先呢，我们的这边的吊臂，
它其实是可以这样子手动的去调整它的一个角度。然后呢，再看到我们前面这边的这个黑色的地方，它其实是可以再去延长我们的整体它的吊臂的一个长度。那它这边有2节，然后这边呢的这个吊绳，我们要先让它就是稍微再放下来，不要直接的去拉出来，因为这边也会卡住，所以我们这边的这个旋钮，我们要让它把这个吊绳放下来，再去拉动我们这边延伸的地方，它有2节可以去调整，所以它可以去增长我们整体它的这个吊臂的长度，然后再搭配这边的一个角度，可以去做调整。现在我们就来实际模拟吊挂这个货物。那我们要先将我们的吊绳再往下放一点，那记得不要放得太低，那避免就是勾起来的时候它很容易会松开，所以留一点的这个距离，把它勾住这边的扣环，再往上升，这就可以轻松的吊起我们的这个货物。然后你要上升或下降都可以，这也可以让小朋友训练他的这个手眼协调跟手部肌肉的这个力量。那在操作的时候呢，请记得我们的这个吊绳一定要是很顺的，那避免它会有这个打结的一个状况，像是有可能我们没有拉好这个吊绳的话，那可能我们直接去调整这个吊臂，那这边的吊绳它就会松脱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要在一边的去转动这里的这个旋钮去调整。所以在收起我们这边的这个延长的吊臂的时候，也是都要注意我们这边的这个吊绳是不是有这个打结。那打结的话，我们就是在搭配这边旋钮去调整就可以了。那再来呢，它还有一些机关，就是上面这边的机台，它可以去360度的旋转，所以小朋友呢可以按照不同的这个角度来去操控。那再来呢，是它前面这边还有这个铲子，可以让手动的上下去搬动，可以说是非常多功能也非常有趣的玩具车。丰富的功能还有模拟的机关，非常适合喜欢玩具车的小朋友。